정말로 요새야 미리 부르기 전에
这太长了，十多分钟，这跳不来。这个叫，你们看一下，叫藏腔印象郭庄俱乐部。郭庄俱乐部，专门针对是郭庄爱好者的。他们这个新搬来的，我没来过，第一次来，第一次来在这里。那次我来，那次我家小孩子补课没来，本来那次人比较多的，还热，那天很热。那个矮的叫塔嘎，应该是跳得很好。他那个在清扬宫那边跳过的。这个离音箱太近了，太紧了。这个是周阿姨嘛？另外一个叫什么名字呢？这个叫啥？没问他，他忘了。等会儿先问他吗？这个叫他干嘛？
都被除了，肯定没没来噻。下毛毛雨，还是在下毛毛雨。